欢迎回到我的频道。今天是一期好用的工具资源分享的又一期，但今天的资源我觉得我自己就觉得非常惊艳的，有些工具还真的很好用，是一个工具资源搜索一起的一个资源的一个网站，但里面还有一个 AI 的网站，我觉得超酷的，你要看到最后才能够看到那个网站。好，那我就说了一大堆，那我们就废话不多说，去我的电脑吧。Figma Components 这个网站非常的好用，所以我想要分享给大家，因为我觉得这个会让你在使用 Figma 上会让你非常的节省时间。它里面全部都是这种 Figma 的 components， 比如说你去 connection， 你就可以看到，如果你是想要做那个iOS app 方面的呢这种组件，还是说比如说 button 啊，还有这种 input form， 或者是你需要做这种 website selection，就是你如果是比如说你要做一个 landing page， 你都可以在这里拿这个 components 直接复制到你的 Figma。 那我跟大家演示一下怎么制作，就比如说你很想要使用这个，你可以看就是这里有很多这种就是网页的一些设计，然后你觉得任何一个你觉得我挺喜欢的，我想要加到，比如说这个地图吧，你说我挺喜欢的，我想要加到我的设计当中，你就点一下这个 copy to clipboard， 然后呢你再去你的 Figma， 比如说这里因为我现在正在录影，所以有点慢，对，它就Command 加 V， 它就可以复制到这里，然后它就是一个组件，当然你可以去那里修改，然后你可以看到这边就有，就是它还有 drop down menu， 就是这边的你可以就是使用，然后也有 button 啊之类的，然后你可以用这种 components。 当然这个不光是有这个网页的 components， 当然这边就是所有的 category，比如说它也有 UI kit， 你可以看它也有 UI kit， 就是你可以就是直接的复制到你的 Figma 里面就可以。然后当然它也有就是分得很细啦，如果你是想要做 dark mode 也有 dark mode， light mode 也有 light mode， 都是一些 components 你可以使用，它把你就是分得很详细。如果你比如说你想要做 Apple Watch 或者 Apple Pay Credit Card， 所有的都在这里，就是找起来会非常的方便这些 components，然后你可以直接 copy 复制就可以了。但除了这个Figma components， 它也有 Webflow 的 components。 那如果你们有感兴趣 Webflow 呢，我会有一个系列的 Webflow 的就是如何做网页的一个课程，会在后续会分享给大家，你可以直接的复制到 Webflow。比如说你这里有一个 library， 当然它现在还在 loading， 那它这里也有一些就是用 Webflow 来设计的时候做的就是这种 clonable， 比如说这个就是它的有些 footer 啊 elements 啊 3D column Call to Action 这边都有，就是所有的设计网页设计的一些，就方便于你直接 clone 就可以了，直接复制就可以了，直接就是也是 copy paste 到你的 Webflow， 让你会节省很多时间。如果你是做一个 landing page， 你做一个页面，然后呢你需要到里面的一些比如说 Call to Action 啊 content 啊那些，或者是 e-commerce 啊，你都可以直接复制粘贴。比如说你的主页面的一些你觉得好看呢，那你就复制粘贴就可以了，就是这里有很多是一个非常好用的工具如果你也是和我一样也是做 UI 设计做网页设计方面的，那这个网站也会对你非常有用，因为我会跟大家分享就是它把所有的东西都集合在这里了，然后呢它里面有比如说有 inspiration 就是灵感的网站，然后也有 illustration icon markup 就是字体啊 stock photo 啊，还有 blog 还有 learning 啊之类的 book
Talk Community， 就是里面有很多内容用我写 code 呢，那这里面也有一些 Divi 的 tool 也在里面，还有最新的一些资源啊，这些他会分享的很详细。有些东西比如说这个是也有免费和付费的，然后这有些是付费的，他都会给你标注出来，就方便你查看嘛。点开一个看一下，比如说你想要去看一下书籍，然后呢它里面有一些关于设计方面的书籍，这本书叫做 Solve the Product Design Exercise， 这本书我就有，因为这个主要是讲你如果是在 interview 或者是做 whiteboard challenge 的时候呢，它会有一些问题，然后它里面就列举了很多几个案例吧，怎么设计的流程，就比如说interview 你的时候呢，让你做一个 whiteboard challenge， 然后让你设计一个什么什么东西，然后他会教你手把手的教你从最初的 brainstorming 啊，到 design thinking 啊，所有的一个步骤一个步骤的教你，让你有一个实案的一个体验。但我觉得这本书还挺有用的。然后当然我也很喜欢这本书叫 Hook 的书的推荐，当然还有其他的都在一起的，比如说你要找一些 icon， 它也有一些很多 icon 的网站也会分享给你，但你就可以去这些 icon 的网站来找一些就是比较你觉得比较好用的一些icon， 它有跟你说哪些是付费啊，有些是免费啊，那些都标注好了，就是非常方便，所有的东西都在一起的。比如说你要找个什么东西，比如说你要找 markup kit， 它也会给你一些 markup 的一些网站，然后你可以直接使用，就列举的很详细了。我觉得有这个网站呢，比如说你想要看看就是要用到的东西都会在里面，比如说你要看那个你在远程工具，比如说 Miro 就是一个非常好的远程的一个就是 whiteboard tool， 当然还有就是 FigJam， 所有人都在用吧应该，当然它还列举了其他的，当然有些我倒是没有用过，就是里面的工具啊还有资源啊都在一起的，就是对于 UX 设计师呢有一个这个工具也是非常好用的。比如说你想加入一些 design 的 community 呢，它也给你列举出来了，你可以看到有些可能是open source， 像这个就是 open source， 但有些呢可能是你需要 free and pay 的，它都给你标注起来了。那你如果是想要就是和一些 design hangout， 那你可以去这些地方来跟一些设计师进行交流，或者是你能够找到一些 mentor 啊，或者是你能够同业行业中 network， 所以我就觉得这个网站就是很详细的一个网站，非常支持，就是你如果是喜欢 stock footage 呢，那你需要付费呢你就付费，但我知道有些小伙伴呢可能就是经济上没法就是支持，所以需要一些这个工具，那我就分享给有需要的人吧。那我也不会非常详细的解说这一个工具，但这个工具很好使用了，你只要你把你的 image 放到这里，它如果是有水印的，出来之后就是没有水印的一个照片，那这个工具呢可能有人会觉得非常有用，所以我就分享给需要的人吧。能够有经济能力的，那你就还是付费设计师的一个网站，非常方便的一个网站，它里面就是比如说你要学习 UI 设计的，那你就有比如说有一些就是关于颜色的啊，关于 design pattern， 就是design pattern 我好像做了一期方面的，然后也有就是字体的啊，还有组件方面的，当然它里面还有一些其他的，你可以去这个网站看一下，然后它还有就是有 blog 会分得很详细，这里也有就是 UX course， 但 UX 呢主要是讲就是用户的比如说讲 design pattern 还有 basic practice， 这个里面也有，然后也有一些就是比如说用户的调研啊，还有做 wireframing 啊，还有就是测试方面的都有，当然里面还有就是 blog， 你可以去看，它里面有很多关于是 UI UX 设计的一些内容
都是收集好的在这里。比如说里面的，比如说 iOS Android App 的 UI Design 的 Completely Guide， 这个里面就是分享了就苹果手机和安卓手机的系统的一些 UI 设计的一些不同啊，可能有一些比较啊之类的，就是让你更清楚更了解当你在设计应用程序的时候会用到的一些内容。然后里面还有工具，比如说这个就是如果你要做渐变色呢，那你就用这个 Generator。 它还有一个 Data Visualize Color Picker， 就是你如果要做数据的时候呢，那你也可以就是Generate 这种，比如说它跟你这个颜色，你可以改变其他的颜色，一个其他颜色，它就会跟你出来一些颜色来做，就数据方面的你可以改成各种各样的颜色，然后它给你显现一下。然后呢还有就是Accessibility Color Generator， 就是经常我们会有这种 contrast， 你不知道怎么使用的，但是一般你如果是在 Figma 和 Adobe XD 里面都有一个工具能够让你测试你设计是不是有足够的 contrast color， 是不是有足够的对比度。当然这个工具你也可以使用，那这就是工具方面的。然后有一些的一个网站，这个呢主要是讲设计上的一些规则方面的。然后呢就是一个 open source， 里面有收集了195个案例，然后有1448个这种就 principle design principle。 然后你可以看到里面有一些比如说10条 good road design， 然后也有一些比如说Airbnb 的 design principle， 就是各个行业的方面的 design principle 它在里面都有。然后你如果要看195个 example 呢，那你可以选择specific 或者是 people 啊之类的，你可以就是在里面找寻一些对你有用的，比如说手表啊之类的 5 principle for the wearable resolution 之类的，就是你可以，如果你对这些规则不是很熟悉，那你可以使用这个网站多了解各个设计方面的一些 design principle。 所以我觉得这个网站呢肯定会有人需要用到的，所以这个网站呢也是非常有用，所以分享给大家。我最近比较就是比较感兴趣的一个网站，这个是一个人工智能的一个网站。我跟大家讲一下这个什么叫做 Midjourney 吧。Midjourney 呢就是一个人工智能的一个网站，比如说你打开这个网站之后呢，你可以就是 sign in with Discord， 然后你就可以输入你的 Discord 的用名，然后 sign in 就可以了。就是你进入这个网站之后呢，你可以看到人家的设计，这个都是 AI 制作的，这个设计都是 AI 制作的，我觉得相当的漂亮。然后这都是人工智能合成的照片，我觉得太漂亮了，有些真的是让我觉得很 amazing 然后但是也很好玩就觉得人工智能出来的照片有这么漂亮。那所以这个也是我最近感兴趣的一个网站吧。当然这个和我们学习 UI UX 设计没有什么太大的关联，只是我个人比较喜好而已。也想分享给喜欢这些方面内容新信息的小伙伴们，如果你也感兴趣，你也很想做一个你合成的人工智能的照片的话，那你就去加入他的 Discord， 然后你可以去 generate 这种人工智能的照片。好，那我就分享到这里啦。那这就是今天的所有一些比较好用的一些网站的所有的分享。如果你觉得我的视频呢对你有一些帮助，你也对我的视频感兴趣，你也想收集最新的一些信息能够帮助你的设计啊 UI UX 设计啊，那你一定要关注我的频道，每周我都会出最新的内容。感谢你的收看，我们下次再见，拜拜。